超级马里奥 RPG 怎么能做得这么好玩？敌人被打到跟击倒的反应被重置得更加有趣，有一种真的打在他身上的感觉。防御或是攻击的按钮时机也有强化，有一种在玩回合制的同时融合了靠眼力按出完美时机的动作要素，比旧版的变化更加丰富一点。整场战斗都有玩到东西的感觉，跟旧版一样没什么人场。我真的希望他们能追加一个武器叫乔可波 GP 棒赛车，然后交给库巴丢出去。游戏已上市2周，广受好评。这是原汁原味的重置版，全程没有加入语音，我玩到的时候也很意外。特殊事件都有保留，这是整场游戏的精华所在。控制马里奥去人家家里踩桌子，再来跟老板谈交易，就会招来没礼貌的批评。碧姬公主的叉叉叉、林克、萨姆斯、马里奥心酸打工画面流出，依然能在重置版玩到这些事件，真的是很开心的事情。另外还有新增一个坑蛮深的收集要素。必须每一只都要让马罗使用你在想什么呢才算是完成这只怪物的图鉴，包括被 BOSS 召唤的小怪很容易漏拿。游戏有提供后天弥补的方式，当初玩旧版没有在用马罗，后来看别人实况才知道有这么有趣的技能，有时候冒出来的讯息会让人会心一笑。游戏近乎完美，但有个小问题存在，在一些水面特效吃太重的场景会造成掉帧的问题，尤其在矿车小游戏最严重。除此之外，几乎没什么让人玩起来不愉快的地方。大力推荐给喜欢马里奥跟 RPG 的朋友，绝对能获得一趟不算长，但是处处充满精彩的旅程。如果对故事或是旧版感到兴趣，建议可以观看之前解说旧版的影片。接下来轮到影片的主内容，目标达成全部隐藏支线跟秘密。之前玩旧版有个遗憾，我没有完成全部的隐藏支线，这次我想完成全达成的心愿，并做成一部影片。非常感谢帕奇这位总是热心的网友，他在网络上写了一篇很详细的攻略，旧版跟重置版都适用，非常好用，并取得他的同意当做影片参考，连结也会放在下面供大家观看。在蘑菇王国有非常多的事情可以完成，这是在介绍隐藏宝箱功能，蘑菇爷也会提早给通知戒指，装备在未上场的同伴一样有效。目前所在场景有隐藏宝箱，戒指就会发出提示声音，所以影片就不提供宝藏位置了，这比较适合图文攻略。踩在商店上的柜子会触发特殊对话，还有桌子也不要放过。屋子后面躲一个 NPC， 在不同时期会提供偶尔有用的攻略，像是有哪些需要特别注意的敌人，现在应该要去哪里这种类型的资讯。碧姬公主的叉叉叉依然健在，聊天室超多人关心这条内裤。接下来帮马罗拿回爷爷的金币，也会得到遗失的钱包，跟主人智慧生意拿回钱包，但是不还给他，拿去卖商店，可以获得123金币，在前期算是非常大的量。再回去跟主人通知说把钱包卖了，得到有一天会得到报应的回答。事件就这样，坏人获得123块金币。去每个家帮忙击倒黑鹤部队，也能取得不错的奖励，像是花朵胶囊这种提升最大值的道具。接下来的魔瓜水菇有一个秘密，在这个地方利用幽灵进入战斗，战斗逃跑可以变成短暂的平台，提早进入后期的地图，会被警告这里是非常强的地方，然后没什么奖励，也只有被虐的份。上来之后，旁边的宝箱才是重点，会根据进来的方法变更奖励。现在拿到的是花朵，如果以后再拿，可以获得10枚青蛙币。后期的方法等地图到了再介绍。再来是呱呱虎的音乐小游戏，第一首提示在外面的小蝌蚪嘴里，提示都把答案讲出来了，照着按即可。获得女低音卡片，可以去饮料店买全体补血，使用度算还好，主要是为了拿第3首的卡，必须按照顺序完成小游戏。呱呱虎这边就结束了。再来是玫瑰镇，有2个躲在屋子后的 NPC， 一个在左上角的屋子后面，因为我们很闲，所以才找得到这个人。这位在花毛毛森林事件结束后就消失了。另一位在右下的屋子后面，会得到接下来要去的地方，可找到分为实用跟攻击人的假扮蘑菇，2个都不是太有用的资讯，没找到也无伤大雅。左上角的屋子需要踩蘑菇人进去，里面有2个宝箱，我是直接撞掉了，然后按下熟悉的按钮，才知道这里因为小孩乱按床边的按钮，导致爸爸回不了家的可爱小事故，于是帮他打开回家的路，马上招来灵魂拷问。马里奥，谢谢你，宝箱都还好好的吧？外壳良好无缺，不过里面已经空了，只能这样告诉他。主人匆忙的冲进去又冲出来，进行第2次灵魂拷问。只有可能是你拿的，没有其他人了。只要2次都乖乖诚实作答，他也是会告诉你花毛毛森林的宝箱走法，装死或说谎就没办法知道了。我蛮喜欢这个小支线的，玩过1次就有印象。
花毛毛森林可以采花毛毛，在它出来到回家前共采10下，可以无限获得青蛙币。熟练的话，这应该是全游戏无限取得青蛙币的最快方式。打倒森林里的弓箭部队，回到玫瑰镇的书屋，有吉诺跟玩具小孩的特殊对话。3人把星星之路修复的故事演给小孩看，小孩给出这样的回应。多拿到一个吉诺的武器，手指射击。记得睡觉再走，会遇到林克，这是期间限定彩蛋。前往下个地方，水管迷宫有个特殊敌人士兵黑喝，需要后期取得渡渡翅膀提高敏捷，至少要45以上才能比他先动，是怪物图鉴很难补的敌人之一。经由水管迷宫抵达耀西岛，玩下赛跑小游戏取得饼干，这是为了拿来完成以后的小耀西事件，等能解的时候再回来讲。卢卡提矿坑结束后出去再进来，在矿坑内部可以找到第2个音乐游戏提示，还特别用引号提示给玩家看。神秘商店也开张了，到了某个进度就会推出新货，通常是现在买，跟火山结束后再回来买。幸运宝石在 BOSS 战非常好用，可以获得经验或是金钱2倍的机会，跟以后经验2倍的饰品搭配成4倍，有机会在破关前让一位角色满等。再来是蛮麻烦的武奇塔，有2个错过就没机会触发的对话。穿越不连能短暂变成点阵图的超级玛丽，这个几乎不会错过。有一个在窗户旁边发炮的乌卡，需要先无视他，去下个画面再回来，就会发现他在装死。如果先把他打死，就看不到了。这颗是开启荆棘谷的隐藏道路按钮，这是超级麻烦的搞笑事件，没有奖励，需要输给不同的无卡见习生5次才算完成。我非常建议先脱光防具再打，不然会打得超级痛苦。全部打完再回到武奇塔，就能看到这些无卡见习生入选的搞笑感言。无卡最多只到7号，导致有一位一辈子都上不了位，跟另外4位感言有剧烈的温度差。整座武奇塔最重要的是这里，窗帘小游戏不能失败，才能获得武奇护身符，具有被属性伤害减半的隐藏效果。接下来这是我觉得最好笑的事件，在美丽玛丽村的豪华旅馆选择住套房，真的就会住进一间超豪华的房间，有服务生，还有得泡澡，关上电灯就能睡觉。不过起床后再来摸这盏灯，系统就会问你只有支付住宿1次的费用，即便如此还是要继续住宿吗？然后就给他住10次。马里奥心酸打工画面流出，你身上的钱不够哇，我看是不用去救公主了，真的要打工哦！乖，妈的，有脚不会自己走，有浴袍自己穿啦，那边还有浴室自己开水龙头啦，保险套在抽屉里自己拿啦，有灯自己关啦，懂了没？懂了哦，懂了没？懂了哦，然后走了，铃不要乱按啊，我不会过来啊，拜拜。干嘛还上锁的他妈在靠北，原来蘑菇也会啪啪啪。请目送客人离开。干！哇，这个门锁起来的，太狠了！住超过200次会直接没收所有金币跟青蛙币，一样还是要打工。到底是不是要打200次，我也不知道。我直接跳回标题画面。进度来到打蛋糕王之前，有一个桥段是需要帮碧姬找回东西。这里一共有8盏主灯倒数计时，每亮起2盏就会出现不同的事件画面。蛋糕王事件结束后，这里变成南希跟奇诺的结婚典礼。这时再来踩个钢琴。往左边的路口出去大地图，全部都选不要，还有一次可以被骂的机会。回蘑菇王国禀报救出公主的事情，别忘了大家最关心的公主内裤。这时因为同伴有公主发生变化，如果有多余的闲钱，可以去旅馆花500金币买 Game Boy。小游戏的背景图案会因为中间位的角色而改变。在这之后去武奇塔会出现之前打败的小丑，赢12次猜球游戏可以获得赌场会员卡。
是可以拿去美丽玛丽村的旅馆换成10枚青蛙币，但是相当不值得，建议留着。剧情推进到星之丘，地上的星星皆是人们许愿的愿望，蛮建议全部按一次的，跟剧情有关。其中有一个愿望是我想要帮上大哥的忙，这是录一集的彩蛋，他是马里奥的双胞胎弟弟。星之丘过完，下一个是沉船。在沉船进行期间，商店才有卖群体的冰跟火属性炸弹。火属性炸弹可以给予沉船章鱼极大的弱点伤害，是 Speed Run 的必备物品。沉船事件结束，取得第5颗星星。在第6颗取得之前，萨姆斯在蘑菇王国的城堡里面睡觉，这也是期间限定的彩蛋，超容易错过。再来是乡村之路，会经过竹人桥，在下方这里出现冒烟石，跳起来可以进入密道。这里其实就是魔瓜水道之前说太强的地方，最后取得蟋蟀羊羹，找青蛙仙人换10枚青蛙币。再来抵达怪物镇，最左边的房子2楼有第3首乐谱提示，在旧版是考音感的超高难度提示，只能用听的听出音阶在哪，结果重置版直接把答案放在旁边。完成后开放购买补全体全 HP 的强力道具，上面的钥匙需要一直靠问候岩石用敲打把它震下来，这是拿来开启神殿宝物库的钥匙。前往宝物库的方式需要靠抽签触发，抽签抽对了，电梯才会通往宝库。在怪物镇睡觉还有个找东西小游戏，根据他们给的提示，分别在这些地方：马里奥老家的床、耀西赛道上的 O、玫瑰镇的花朵木牌。获得幽灵勋章，战斗中防御力加倍。怪物镇目前先这样子。踩飞龟小游戏，重置版是11秒内才会送飞行龟勋章，具有提升 50% 伤害的效果。10秒会送青蛙币，可以无限取得。我极限11秒内而已，很难，没有什么诀窍，只能熟练跟对齐影子。豆豆山谷有一只金色汪汪，在这里连跳3次能敲出平台，开启通往赌场的隐藏路线。赌场大奖是赢100次猜左右的游戏，可获得无限使用的星星弹，全体伤害100，不太实用。接下来到了棉花糖王国，在旅馆睡觉会做梦，有很多种梦境，只有发生奇诺比奥的噩梦才能获得一罐红色耀西精华。维持3回合无敌的强力道具。接下来要注意的是渡渡鸟小游戏，需要无失误才能获得渡渡翅膀。杜卡提也有卖，至少全游戏能获得一个，这是能大幅提升敏捷的饰品，以后回去打士兵黑后用的。打赢玛格丽特之后，棉花糖王国右边有隐藏路可以取得肥料，之前主线一定要打倒王后花，旁边能捡到种子。这2个需要拿去找玫瑰镇最右上的第2个场景，找一位很有趣的老人种植，一定要找他，非常有趣。能取得武器跟防具的胖飞行龟龟壳，可以算是马里奥的最强武器。由于浮动值偏大，跟最后取得的救急锤子差不多。防具则是双防加很多，完全抵抗异常跟属性攻击，但是敏捷减少非常多。王国的温泉泡太久有搞笑事件。接下来完成火山，游戏也差不多也来到尾声了，把破关前的支线再做一个收尾。杜卡提的神秘商品这次全部开放，分别是神奇蛋跟平底锅。平底锅是碧姬公主的最强武器，神奇蛋则是碧姬的专属道具，使用方法有点复杂，需要去美丽玛丽村买甜蜜蜜戒指，让碧姬戴着，并使用神奇蛋10次。神奇蛋会变化成绵羊的诱惑，可以让单体敌人变成羊，没有经验值。如果继续使用达到48次，绵羊的诱惑会变成绵羊的冲动，让敌全体变成羊，没有经验值，算是惊喜大于实用的道具。武奇塔上有玛格丽特跟武奇的最终事件，意外修成正果的2个人，剧情蛮无厘头的好笑，到底是有意无情还是无意有情，我也看不懂。总之看起来2个人都互相找到真爱了。小游戏已经孵出一段时间，需要喂它30个饼干，离开地图再回来才会变成胖耀西。再喂它10到20个饼干，可随机获得强化消耗道具，红色耀西精华或青蛙币。最后还要回到杜卡提这边，可以花500金币买烟火，再去跟外面的地鼠换成亮晶晶石头。亮晶晶石头是拿来打开怪物镇的隐藏 BOSS 大门，那颗命名明显是 FF 的招牌，水晶的碎片。没错，应该很多人知道了，但亲眼看到梦幻联动依然健在，这是一件很令人雀跃又惊喜的事情。
建议用马里欧、吉诺、碧姬的组合，还有带满全体提升防御力跟攻击力的道具，整场会轻松不少。烟火购买次数达到2次、3次、5次，破关画面会出现不同的烟火。不过再次购买的步骤超级麻烦，需要拿着亮晶晶石头去道具店换成卡鲁波饼干，再拿去给外面的水桶妹买烟火换石头换饼干给水桶妹回收。买烟火要这样重复才能提高次数。建议开启库巴城堡的无限金币再来买，正常情况下不会有这么多钱。在库巴城堡打巨剑这战，这是唯一吃吉诺即时招的 BOSS。对剑柄使用吉诺利刃，按到正确时机可以造成4个9的伤害，快速结束这场战斗。后面只剩破关，没有其他秘密。破关后还有新增要素，这是重置版才有的内容，把之前打过的王全都复活成强化版，包括水晶塔拉。来简单说一下攻略法，建议先去拿30连跳的奖励再来打会好一点。马里奥装备没有太特别的地方，跳跃着领巾能防击死跟大幅增加能力。吉诺穿胖飞行龟龟壳，能完全防御异常状态跟属性伤害。炸弹魔一定要带安心徽章撑全抗。我的防具穿比较好，但没穿这件理论上该也能打赢才对。整场就是靠炸弹魔一直丢炸弹，马里奥加减输出，吉诺上 buff。4属性水晶造成不了什么大伤害，只剩下水晶塔拉再小心打即可。打完记得再去破关一遍，就能观赏重置版给玩家的惊喜。最后再来补充说明100连跳的小技巧，我是使用无线接收器搭配 PS4 手把，我自己是没遇过输入突然延迟的问题。国外影片建议使用有线手把，我觉得看自己的信仰跟习惯。如果常常觉得按对时机却发生失败，那我建议换一个控制器。然后按的方式很关键，我很建议找出能精准控制的按压方式，像我是用大拇指的关节去按，我觉得指尖比较不精准一点。然后看的点是整个马里欧弯腰的瞬间或是即将弯腰的时间点按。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点是知道自己有没有按错时机，这是最重要的。有意识到自己晚按或早按，而且失败，那代表真的有抓在正确的点上。如果每一次失败的原因都不太明白，那代表可能每次按的点有点飘逸，可能正一个 frame 或负一个 frame， 比较难稳定成功。节奏是固定的，但是连续87下只有3 frame 的正确时机，除非平时心里默数的节奏感很强，我不太建议全靠节奏去按，因为是临时抱佛脚练的，我觉得用看的会比较简单一点。然后挑跳跃空间能看得比较多的来踩，我当初不信邪一直踩左边的，右边踩3次就过了，所以我觉得应该会影响。100下是能大幅提升能力跟抵抗所有异常跟属性伤害的衣服，是全游戏中最强的防具，远胜于次极品。最后补充一下记录彩蛋跟清单秘籍，存档时问要不要覆盖，取消10次再按存档，会看到马里奥有不满的样子。清单秘技则是在选单中输入下上右左 LR、LRB 就能开启传说中的秘技，这些就是几乎所有的支线跟彩蛋了。帕奇的文字攻略更详细一点，我有省略一些太琐碎的小事件，推荐给想要深究的玩家，一定要去看看。祝大家玩得愉快，我是 TG 讲游戏，希望还能讲更多的游戏给你听，感谢观看，拜拜。